玉阳咳得很厉害。没事没事。咳嗽不止，怎么会没事？除了可能把肺给咳出来外，还可能是在被动致敬经典日剧《神啊》泄露年纪了。总之，台南一名35岁男子也咳嗽不止，而且还发烧，连走路都会喘。他以为是感冒，但去诊所治疗2个礼拜都没好，最后到奇美医院挂急诊住院，甚至一度因呼吸衰竭而插管治疗，被发出病危通知。后来发现，应该是免疫功能不好，诊断就是有这个所谓艾滋病病毒的 HIV 的一个感染，这样。男子不仅并发艾滋病，而且已经是晚期了，所以肺囊虫趁虚而入，引发肺囊虫肺炎，害他住院2个月才捡回一命。虽然现在的医学技术无法治愈艾滋病，但透过药物控制，他体内原本超过100万的病毒量，现在已经测不到了。但他还是好想问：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这名男子觉得自己不常发生性行为，不懂为什么会得艾滋病，难道因为他曾是双性恋吗？口交、阴道交、肛交，那其实都可能会有感染的风险。是有在正常的性生活，那大概可能每3到6个月要做一次这个所谓检查筛检这样。如果从来没做过检查，至少一辈子要做一次。艾滋病毒是透过血液和体液传染的疾病，所以不管你是什么性向，就算和我一样母胎单身，也可能在妈妈肚子里被传染。更糟的是，因为艾滋病毒急性感染期的症状很像感冒，所以疾管署估计全国有13%的患者，约4000人不知道自己是艾滋病毒带源者，有可能经由性行为再传染给别人。因此，大家如果一直发烧、喉咙痛，一定要去筛检，不要再随便说没事没事。地方中心台南报道。